光会给予信息，让你知晓，它提升着你，因为一旦拥有了知晓，你会感觉更加的强大。当你无知的时候，你会感觉无力。声音是另一种携带信息的方式，它是光的一部分。声音和光看似两种分离的东西，因为你用眼睛去感知光，用耳朵去感觉声音，你使用不同的器官感知它们，就好像它们原本也是两种不同的事物，而事实上它们是紧密相关的，它们互相交织，因为它们都携带着信息。地球上的许多建筑，尤其是远古的圣地，都拥有信息存储在石块当中。同样，你也有信息存储在骨骼之中。你让声音穿透你，它就像开启了一个门户，让信息涌入。它也可以穿透地面，影响地球的震动，引发信息分子的重新排列。使用声音来治疗人们的身体，实际上是引发分子结构的重排，为了信息的涌入开启了入口，而这类工作会越来越重要。在西藏，每当一位大师离世，穿越到不同的维度时，他们的身体会被保存下来，让身体经历自然的衰退，因为骨架对频率还保持有敏感性，信息储存在骨骼还有石块当中。有些数千年流传的宗教派别保留了很多大师的头骨，有些非常隐秘的密室和房间存放着这些头骨。进入房间的人可以通过声音取得头骨生者的智力因素。你知道为什么要设计水晶头骨吗？水晶就像全息电脑，它们向进化的，或者说接通了的人传递着大量的信息。水晶被设计成头骨，以便你们能借此了解自己的头骨，明白人类的骨骼是有多么的珍贵。声音是转化的工具，我们鼓励你们成为频率的保持者，学习通过声音调制自己所保持的频率。声音可以穿透物质，移动分子和重组实相。在古埃及，安卡也就是代表着生命的图腾，是一种频率的调节器，只有能够保持频率和使用那些频率的大师才可以使用它。安卡类似于音叉，可以传导声音，这是很久之前的用法。但是在能像古埃及人那样使用声音之前，你必须展示自己的诚实，你必须通过启蒙或者测试，看你是否有资格使用这项力量。地球还不到人人都可以诚实的使用这种力量的时候。如果你现在就拥有这类的能力，会有很多人想去滥用你的力量，因此你的生活不再安全。足够成熟的人才会被赋予特定的能力。你可以从允许声音演奏身体开始，把自己归于中心，清空头脑，让声音通过你。古代神秘的学校就是这样工作的。当与团体一起运作的时候，这个技巧会变得非常强大。在未来的10年之中，你从这些意识本身演奏的和声或者交响乐中所能感知到的，会让你大吃一惊。你们互相协调，你将能做到以前无法想象的事情。你将学会和培养这些能量，制造自己的安卡。这就像是你给孩子买了橡皮泥，他不知道怎样去玩，所以你教给他如何捏球状，还有搓出条状，展示他的潜能。孩子玩了一会儿之后，就会发现他们自己的创造形式。声音的创造形式也是一样的，它作为一种潜能，首先
展示给你，你被这个声音的使用所引导和协调，最终你会发现你所能达到的属于自己声音的运用，然后你会变得更加勇敢，学习声音如何创造。能量这样引入是为了确保它们不会被误用，你不会自我膨胀，或者说出于狂热而滥用。与声音工作一段时间以后，你就会在声音使用的这条道路上走得很远，就像把强大的工具给予婴儿，如果没有足够的觉知，婴儿会贸然的行事，却认识不到它的后果。想想大剧场里的声音，观众的欢呼还有嘘声都创造了一种气氛，一群人同时发出声音，就会创造自己的气氛。你允许某种能量演奏你的身体乐器，你放开成见，允许不同的曲调和能量通过肉体在地球上表达他们自己。事实上，你体验到的是能量的生命力，你允许他们通过你进行表达，你成为管道，就像我们的载体允许我们通过他的身体进入你的实相，你允许某个震动经由你的身体还有团体合作，并在地球上绽放开来。你使一些东西诞生了，你创造了一个机会，而某个能量抓住了那个机会。情绪会产生感觉，使你分辨不同的意识状态。逻辑头脑无法辨别意识的状态，因为它执着于自己的身份，它被锁定在自我的界限之中，无法识别其他的地区。然而感觉却总是能认知到其他的地方，因为感觉可以觉察出区别。你可以用感觉的能量来读取符号和定义，事实上它是一种震动，声音带来一种情绪感觉的状态。当你创造出和谐的声音，它让你的身体想起来一些事情，它提醒你的身体关于光，关于深层的宇宙之爱以及其他的世界。有的时候你的身体会喜悦，有的时候你也会感受到难以承受的悲伤，这是声音在提醒你的身体，它一直寻找和渴望这种频率。当你允许声音通过身体演奏而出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自己一直寻找的频率，这种频率与你体内的 DNA 螺旋进化相关。声音是连接你体外更高脉轮的工具还有管道，因为逻辑头脑无法到达那些脉轮，你必须通过感觉到达所有的频率还有脉轮。声音将你与感觉连接起来，使你懂得这些信息。如果声音能够显化出图像，看着它也会使人出神。在一些实相当中，声音的确有形象。当你摇摆身体或者挥手的时候，去感觉那运动和声音的语言，通过感觉声音的自我来表达，你体验到这种沟通形式的丰富，以及所有事物的多次元性质。它有着自己的语言，自己的形式。